家共同支持，帮校友抬一抬。仙人指路。目前除了校友之外，这个其他的都不是象棋区的。这个校友也算我们这个唱饭团打的还可以吧。本来峰哥都给校友填过去了，结果又被打下来了，差了100分。最后的半个小时了，欢迎用户513大哥光临直播间。哎，退马灯泡，对方也打上马，对方进车，反退马，反抽车。这么走进车。今天走过好几盘是吧？每盘都讲一下。对方炮打马，我方进车，对方退马，我方炮打。啊，不对。哎，这个马什么时候上来的？不带空投了，白丢一个马，坏了，黑棋走废了。白送了一个马，我了个天啊！这局这局能不能逆风翻盘呢？开局送了一匹马，因为这空头打不了，对方这马上来了，这坏了啊！只能在现有的基础上争个先手了。这期我要逆风翻盘，有没有奖励？逆风翻？大意了，太大意了。钻粉卡和一般卡有区别吗？只有开钻粉才能有钻粉卡，不开钻粉是送不了钻粉卡的。吃，哎，把这个马又吃回来了。他要高居宝马，我就吃象。这个气还行，也不算特别的差。没棋走，能走个和棋不错了。直播间还差八张半卡的超凡任务，八张卡，八张卡，亲爱的朋友们，这次超凡还差八张卡，写 BNN 大哥的荧光棒。我家潘度大哥的办卡，感谢我家潘度大哥昨天给小办卡，今天又给小温暖的大卡。他以为先跳起这个，发现我可以摆炮，他以为这个炮不要了的话，正好但是其实起不了，我这期除了退炮还有摆炮的棋。哎呀，这喷嚏打的太响了，欢迎我家兵哥光临直播间。兵哥呀，咱家超粉团威仪呀，脑仁都要喷出来了，超粉团威仪呀。去去，打的都黑屏了，不至于啊。去，
去。接屏不用了。帮校把超温暖钻粉的任务过完了，谢谢兵哥，关键时候还是我兵哥，我们家狂奔系呀、啊，厉害着呢。超温暖位移啊，在画面家小星星管理直播间，在兵哥的领衔带领下，这个钻粉60分、加上60分，这个差的不多了，差的不多了，朋友们，大家众策众力，共同支持，差了20多分，也就剩了40张卡左右。将军，直播间40张卡，守护效超温暖，朋友们，还有最后半个小时的时间。谢谢我家兵哥给校续费了3个月的钻粉。将军，将军了，对面。平的话切换一下路线。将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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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这个碰到位了。将军，退个炮，退个炮没了。将军，退个炮，退到那田居了吧？把它将下去，再给它吃掉，转过来，得把它吃光了，这个啤酒。